浮潜命中救生衣放到掌灰尘，已经整整三个月没生意做了。不然玩水通常就不来了。防疫几乎没动过，整个暑假龙舟岛但终于等到好消息，中央宣布8月24号开放海泳浮潜，但新规定跟着来。我们都已经做好准备。 开放浮潜规定很严格，下水后每个人得间隔1.5公尺，但让人疑惑，不会游泳的人该怎么办？救生难度也增加，甚至要求上岸前后得佩戴口罩。但口罩下水又会湿，业者想出新招，好一些鼓励的优惠，好，如果在水里面，客人怕口罩会湿，可以放在里面。 把口罩放入防水盒，能玩又顾防疫。业者再推出黄卡优惠，新的浮潜咬嘴，一个大约50到100块钱不等。但只要出示接种黄卡或3天内筛检阴性证明，店家直接送你一副新的。眼看海水活动终于放宽，各个店家无不推出优惠，抓紧暑假尾巴抢商机。记者张春华、马嘉瑜，屏东报道。